走开，走开，走开呀，走开呀，听到没有？哎，大家都在排队，你怎么不排队呀？你是新来的吧？不知道我是谁吗？不管你是谁，总有个先来后到的吧。行，我记住你了，给我等着。哎，你干嘛得罪他呀？他可是我们新来的主管，以后啊有你好处的了。就是啊。哎，新来的，公司规定新来的要请主管吃饭，饭嘛我就不吃了，你啊给我200块钱就行了。我们公司什么时候有这样的规定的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哼，我是主管，规矩就是我定的，你要是不服也给我逼着。这可是我的地盘，就算你牙齿打碎了也给我往肚子里面咽，知道吗？哎，陈总陈总，原来你在这里啊。这个呀是咱们工厂新出版的模式库，需要你去试个版，顺便定下价格。好，那我先去试一下。陈总您试好了，这次的版打得怎么样呢？嗯，挺不错的，我非常满意。没想到裤子啊弹力做得这么大，还是高腰设计的，可以把我这种170斤的大肚腩啊全都做起来，版型也不错，很适合我们这种胖妹穿。那这么好的裤子我们怎么定价呀？嗯，这样吧，这条裤子我想了想，就给更多姐妹的一个福利价，我们定价59.9呗。啊，定这么便宜啊，您确定吗？我确定，我们胖妹妹啊本来就很难买裤子，按我说去办吧。哎呀，原来您就是陈总呀，刚刚啊那都是误会，我呀只不过想看一下公司有没有人汇入领导，没想到就遇到了您。你给我放开吧，从刚刚一进门我就看清楚你的嘴脸，现在立刻马上